是我输了。传闻长生果让小春花吃了，那长生果的滋味如何？你怎么老是问我这种答不上来的问题啊？大冒险，那再亲哥哥一下。等一下，要亲这儿。继续继续。一二三。那第三个问题，小春花这个名字是怎么来的？春花秋月何时了啊？当真是因为这个？我自创的呀，还有诗呢，要不要听一下？念来听听。春花秋月何时了？往事知多少？小楼昨夜又东风，故国不堪回首月明中。雕栏玉砌应犹在，只是朱颜改。问君能有几多愁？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怎么样？厉害吧？诗是不错，可惜不是你写的。你写的？我不会写诗，是他写的。每逢八月十五，他就一遍又一遍地念这首诗，念完就逼我杀萧元。那就是感受相同啊，感受相同。我和小春花不会那样的，哥哥会对你好一辈子，哥哥和小春花要好好的，还要生很多很多的小春花。你要是对我好的话，你就让我赢你一次。好啊。一二三。我赢了。耶，好，现在该我来问问题了。那我问了，哥哥骗过我多少次啊？如果是三次以上，我立马就走。哥哥，秋月哥哥。